6,000吧。第17课。今日等背习中嘛。中文四字成语。明朗顶内囤三把。顾名思义。侵鸡鲁鸡。胡作非为。屯妹追拢。无理取闹。能把那错，能命那错。各式各样。些妹错了妹。不知不觉。能把店内官员不把。以貌取人。命之把扛月。有何不可。怎领土给诈确吧。举世闻名。儿内约吧。由来已久。让起让你为句儿且吧。毛遂自荐。您热心躺打热心，明着我了给我。日新月异。刚年吃东忙波，嘎肚切妹。千辛万苦。让先一篇。利人利己。积雷逆媒。独一无二。巧我帮你对吧。置身事外。显度让勇气三区穷瓦。感同身受。偏拓扛阳没把。无济于事。偏群登瑞前内抽塔且吧。相依为命。罗鼠登内登摸到啊。袖手旁观。心吹千波，生米得瓦。提心吊胆。雷妹对江，恰我扛阳米且吧。无所事事。高我马借本儿头吧。眼妹这人。不劳而获。积三囤足。心想事成。让这让了明吧。自食其果。三起米 cap。不可思议。阿斯尔罗丢鲁。见异思迁。春杯雨杯。井底之蛙。扎嘎粘度。心痛仇快。孙对欺诈。贪生怕死。
野蛙贼美，徒劳无功。Gamchorodoyuk， 石沉大海。Dibonggejup， 改邪归正。Gungachalagyak， 以卵击石。Gumechongkir， 海市蜃楼。Kayanamda， 冲记强巴，青梅竹马。Migyasemjik， 万众一心。Gidunyamnyong， 同甘共苦。秋夕参见，四面八方。Jipen Jijok， 相辅相成。